个要好吃的吃，没好吃的也这样，哭啊，又哭啦，谁哭的？干嘛哭呢？哭呢？哭着唱女高音花腔歌，多难受啊！吹个东方红，爸爸叫东方红，吹个吧。这啥？吹个跑调儿，吹个东方红。爸爸叫东方红。喜发财。你好好说，录的。咳嗽啦，咳嗽啦，感冒啦，哎呀，咳嗽了，怎么又咳嗽了，乐乐？咳嗽了，上医院，查查有没有什么？是馋病吗，乐乐？馋病啊，想吃点喝点，是不是啊？就馋病的咳嗽啊。来吧，啊，快跑！打开。这个妈妈帮我打开啊，这有口吗？打这就行哈。打开小翅膀，展开小翅膀啊！妈给掰一块啊，小手这么拿，怎么握着？怎么吃？小手怎么握着？来，展开小翅膀，小手怎么握着？小手怎么握着？小手握着。怎么握？怎么握？啊，这样，再握一次，再握一下，再握一次。小手怎么握着？小手怎么握着？啊，怎么握着？啊，怎么握着？这样握，好握吧。挺大了吧？有点大了，也能握。手大啊，就这么握着，小手就这么握。你听乐吃的嘎吱声。少吃点啊，吃完这些可以了啊。